你有没有在深夜抬头看过星星？就是那种万籁俱寂、四下无人的时候，你一个人站在阳台上，或者躺在草地上，看着满天像碎钻一样密密麻麻的星星。那个时候，你的脑海里是不是曾经闪过一个念头：宇宙这么大，星星这么多，难道真的只有我们吗？这个问题，人类已经问了几千年，而到了最近这100年，我们不只是问，我们开始行动了。我们发射了探测器，建造了巨大的射电望远镜，甚至往深空里发射了载着地球坐标的金属板。我们敞开了大门，我们点亮了灯，我们对着那片无边无际的黑暗大喊：有人在吗？然而，回应我们的是一片死寂。这种死寂让很多人开始感到不安。如果外星人存在，他们在哪里？如果他们不存在，那我们为什么会觉得宇宙应该充满生命？这两种可能性都同样让人毛骨悚然。而今天我想跟你探讨的是第3种可能性，一种更让人绝望的可能性，那就是外星人确实存在，甚至可能到处都是，但是他们永远也到不了地球。如果你也曾在夜晚仰望星空，如果你的心里也住着一个对宇宙充满好奇的孩子，那么请你在荧幕上按个赞，并且订阅这个频道。这不会花你太多时间，但你的支持能让我有动力继续挖掘那些藏在宇宙深处的真相。我们首先要面对的是一个看起来非常简单，但细思极恐的事实，那就是宇宙实在是太大，太大了。这句话我们可能从小就听，但你真的理解它有多大吗？让我带你做一个思想实验。假设你现在继承了一艘人类目前最顶尖的宇宙飞船港，就是那种理论上可以飞到光速20%的超级飞船。你要去的地方是距离我们最近的恒星系统比邻星。这颗恒星离我们多远呢？4.24光年。听起来好像不远，光走个4年多就到了嘛。但你的飞船不是光，你的飞船只能以光速的20%前进。那你要飞多久呢？答案是大约21年。21年不吃不喝，在无尽的虚空中直线飞行。这还只是去最近的一颗邻居星星。我们的银河系有多大？直径大约10万光年，中心厚度大约1万光年。如果我们把银河系缩小到地球的大小，那么太阳大概就只有一个细菌那么大，而比邻星是距离这个细菌4公分远的另一个细菌。你能想象，在一片无边无际的黑暗中，你从一个细菌出发，要去寻找另一个4公分外的细菌吗？而更可怕的是，我们银河系里像太阳这样的恒星有至少1000亿颗。1000亿，那是多少个细菌？足够铺满整个地球的表面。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不，这只是银河系。而我们的可观测宇宙中，像银河系这样的星系又有至少2万亿个。2万亿个星系，每个星系有几千亿颗恒星，这个数字已经大到我们的头脑根本无法处理了。如果我们把可观测宇宙中的所有恒星比作一粒沙子，那这些沙子足以铺满整个地球的海岸线，从南极到北极反复铺上几十层，而在这无数的沙粒之间，距离是以光年计算的虚空。这就是宇宙的第一道高墙，空间的荒芜。但是让我们不要只停留在数字上，让我们讲一个真实的故事，一个关于距离如何杀死一切沟通的故事。1977年，人类发射了旅行者1号探测器，到今天它已经飞了将近50年，飞到了距离地球大约240亿公里之外的地方。240亿公里听起来很远，对不对？但在天文学上，这只是一个微不足道的数字。换算成光年，旅行者1号只飞了大概0.0025光年，要到达比邻星，以它目前每秒17公里的速度，还需要7万多年。7万多年，那个时候人类文明还处在石器时代。而旅行者1号搭载的那张金色唱片，上面记录着地球的问候、55种语言的祝福，以及人类的影像和音乐。这张唱片要在7万年后才会飞到最近的一颗恒星附近，而即使那颗恒星周围真的有外星文明，他们要能够在茫茫太空中发现一个只有汽车大小、完全不发光的金属块，其难度相当于你在太平洋中央丢下一枚硬币，然后让远在纽约的朋友闭着眼睛把它捞起来。这还只是最近的一颗恒星，要飞出银河系，旅行者1号需要超过10亿年。10亿年后，地球上还有没有人类，都是一个巨大的问号。所以第一个障碍
就是物理距离。宇宙的浩瀚不是一个修辞，而是一个冷冰冰的、无法逾越的物理极限。但这还不是最绝望的，更绝望的是，物理学家告诉我们，我们可能永远也无法超越光速。在爱因斯坦的相对论里，光速是一个极限，任何有质量的物体加速到光速所需要的能量会变成无限大。简单来说，你就是把全宇宙的能量都拿来推一艘宇宙飞船，它也永远达不到光速。这就像一道无形的墙，把我们困在了一个小小的角落里。你可以把宇宙飞船造得再快，快到光速的99.9999%，但最后那0.00001%就是永远跨不过去的天堑。你可能会说，科技会进步啊，或许未来我们能找到虫洞或者发明曲速引擎，绕过光速的限制呢？关于这一点，我们必须要诚实地说，以我们目前的物理学理解，虫洞需要一种神秘的奇异物质来维持稳定。而这种物质我们从未发现过。更麻烦的是，即使虫洞存在，它的喉咙可能只有普朗克长度那么小，连一个原子都过不去。要把它撑开到能让一艘宇宙飞船空过，需要的能量可能比整个银河系所有恒星释放的能量总和还要多。曲速引擎虽然在数学上可行，但它需要一种负能量的密度，相当于把木星那样的质量转换成纯能量，还要是负的。什么是负能量？我们连正能量的本质都还没有完全搞懂，更别说操控负能量了。这在工程学上几乎是天文数字般的挑战。而且，就算我们不计一切代价，真的造出了曲速飞船，还有一个更根本的问题：你在飞船里面看到的宇宙和你在地球上看到的宇宙可能根本不是同一个样子。曲速炮前方的空间会被极度压缩，后方的空间会被极度扩张。任何光线进入曲速炮都会产生难以想象的蓝移或红移。你可能会看到整个宇宙被扭曲成一个光怪陆离的万花筒，而你根本无法导航。更可怕的是，当你关掉曲速引擎的那一刻，所有在曲速炮边界积累的粒子会像一个巨大的炸弹一样瞬间释放出来，把你途经的那片星域彻底摧毁。所以，即使曲速引擎在物理学上是可能的，它也几乎不可能成为一种文明的常用交通工具，它更像是一种终极武器，而不是星际巴士。但是，让我们跳出纯粹的物理限制，就算我们假设某一天有一个外星文明真的突破了光速，或者掌握了虫洞旅行，那他们就能到达地球了吗？这就引出了我想跟你分享的第二个关键观点：时间的不对称性。我们经常把宇宙想象成一个静态的舞台，所有的文明都在这个舞台上同时登场。但实际上，宇宙是一个长达138亿年的动态过程，地球只存在了46亿年，多细胞生物只出现了6亿年，而人类文明从第一粒种子被播种到土壤里算起，也不过1万年。我们发射无线电波，向宇宙宣告自己的存在，更是只有短短的100多年。100年对宇宙来说，连1秒钟都算不上。现在，请你想象一下，假设在距离地球100光年外的地方有一颗行星，那上面曾经有一个辉煌的文明，他们比人类早进化了100万年。100万年前，当他们的科学家刚刚学会用望远镜观察星空的时候，地球上最聪明的生物还是一群刚刚学会直立行走的猿类。这群猿类连火都还不会用，更别说建造城市、发明文字了。那个外星文明的科学家看着地球，只能看到一颗毫无生气的蓝色星球。他们可能会在报告里写下，地球有液态水，有大气层，但未发现智慧生命迹象。然后他们就失去了兴趣。又过了1万年，那群猿类中的一只终于开始在洞穴的墙壁上画出野牛和鹿的图案。人类文明的曙光刚刚亮起，而此时那个外星文明呢？或许他们已经进入了高度发达的阶段，或许他们已经开始殖民附近的星系，但也或许他们已经在5000年前因为一场无法避免的超新星爆发，或者一场内部的战争彻底消失了。他们的辉煌，他们的寂寞，他们的灭亡，这一切都发生在地球上的猿类刚刚学会画画的那一瞬间。我们永远也不会知道他们的存在，就像他们也永远不会知道，在他们灭亡了几千年后，这个星球上出现了一种叫做人类的生物，开始抬头仰望星空，追寻他们的踪迹。这就是时间的残酷。
宇宙不仅仅是空间上的大海捞针，更是时间上的大海捞针。两个文明要在同一片星海里，在彼此能探测到的距离内同时存在，这个几率已经小到令人绝望。让我们把这个时间尺度再拉大一点，考虑一下恐龙。恐龙统治了地球长达1.65亿年。如果在那个漫长的时代里，有一艘外星飞船飞过了地球附近，他们会看到什么？他们会看到一颗被巨型爬行动物覆盖的星球。这些爬行动物没有无线电，没有卫星，没有城市，甚至连农业都没有。外星科学家可能会在报告里写，地球智慧生命未出现，建议标记为野生动物保护区，然后他们就飞走了。而当他们在几万年后再次路过的时候，如果他们还记得这颗星球的话，他们会惊讶地发现，那些巨大的爬行动物已经全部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毛茸茸的小型哺乳动物，正在树洞里瑟瑟发抖。再过几十万年，当他们第3次路过时，那些哺乳动物中的一只居然爬到了树上，学会了使用石头。再过几十万年，他们第4次路过时，这些生物竟然点亮了第一盏灯。而对那些外星人来说，这可能只是他们文明历史上短短几次巡航的间隔，他们甚至可能根本没有耐心在同一个星系停留这么久。所以，我们寻找外星人的困境，不仅在于空间的广阔，更在于时间的错位。宇宙的年龄是138亿年，而人类的现代科技文明只有100年。我们就像是在一个巨大的漆黑的音乐厅里，只点亮了一根火柴，只烧了0.001秒，然后就大喊：有人吗？在我们听来，整个音乐厅都是寂静的，但实际上，这个音乐厅里可能挤满了观众，只是他们要么还没来，要么已经走了，要么正在安静地欣赏另一场我们根本听不到的音乐。但是，让我们再往深处想一步，即使我们克服了空间和时间的障碍，即使有一个外星文明恰好和我们存在于同一时代，又恰好距离我们足够近，他们就真的会来了吗？这就不得不提到那个让无数物理学家和科幻迷都感到恐惧的概念了——黑暗森林法则。这个法则的核心思想非常简单，宇宙就像一座黑暗的森林，每个文明都是这座森林里拿着枪的猎人。猎人在森林里小心翼翼地前行，拨开树枝，尽量不发出一点声音，因为每个猎人都知道，森林里到处都是其他同样拿着枪的猎人。如果你看见了另一个猎人，你无法判断他是善意的还是恶意的，你也无法保证他不会在下一秒就开枪打死你。因为在这个黑暗森林里，唯一能够确定的生存法则就是先开枪，消除一切潜在的威胁。暴露自己就等于自杀。你可能会觉得这个法则太悲观了，太黑暗了。我们地球人不是每天都在向宇宙发射信号吗？我们不是还建造了阿雷西博望远镜，主动向星空中发送地球的信息吗？按照黑暗森林法则，我们这不是在找死吗？对于这一点，我们需要引入一个历史案例，一个发生在我们自己地球上的真实故事，来理解这种恐惧是多么的合理。这个故事发生在16世纪的大航海时代，当时在南美洲有一个极其辉煌的文明——印加帝国，他们拥有数百万的子民，发达的农业、精美的金银工艺以及一套复杂而高效的行政系统。有一天，一个叫做法兰西斯克·皮萨罗的西班牙冒险家带着168个人登上了南美洲的海岸。是的，你没听错，168个人对抗一个数百万人口的帝国。结果是什么？结果是印加帝国灭亡了。皮萨罗的这168个人俘虏了印加皇帝，屠杀了他的护卫队，最终征服了整个帝国。为什么？因为印加人对西班牙人一无所知，他们不知道钢铁是什么，不知道枪炮是什么，不知道马匹是什么，更不知道天花、麻疹这些欧洲人已经产生抗体的病菌对他们来说意味着什么。在印加人眼中，这些骑着巨大怪兽、手持会喷火与雷鸣的棍子的白皮肤生物，或许一开始还被他们当作神灵，但很快他们就发现，这不是神灵，这是死神。这是来自另一个世界的，拥有着他们完全无法想象的技术和致命病菌的死神。现在，请你想象一下，如果有一天，一个外星文明的探测器真的降落在了地球的某个城市广场上，你觉得这个外星文明的地位会更像西班牙人，还是更像印加人？答案显而易见，
一个能够跨越星际空间来到地球的文明，他们的科技水平绝对不是领先我们100-200年，也不是领先1-2千年，而是领先了可能几万年、几百万年，甚至上亿年。我们引以为傲的互联网、核武器、太空站，在他们眼里可能就和印加帝国的金银工艺品一样精致美丽，但在绝对的武力面前不堪一击。他们的物理学我们可能根本无法理解，他们的能量来源我们可能根本无法想象，他们身上携带的任何一种微生物，如果存在的话，可能像天花病毒毁灭印加帝国一样毁灭整个人类。这就是黑暗森林法则的恐怖之处，它不仅仅是一个科幻概念，它是人类历史用无数鲜血书写出来的教训。任何两个存在巨大技术差距的文明相遇，结局几乎总是以弱者的彻底毁灭而告终。那么，会不会有另一种可能呢？会不会有某个非常善良、非常慈悲的外星文明？他们跨越星际来到地球，只是为了帮助我们，而不是毁灭我们。让我们再讲一个历史上的真实故事，这次是发生在太平洋上的小岛上。1930年代，美拉尼西亚群岛上的原住民亲眼目睹了第2次世界大战期间美军和日军的飞机、军舰和无线电设备。这些原住民从未见过现代科技，他们看到巨大的铁鸟从天而降，吐出货物和食物。他们看到穿着奇怪制服的人们用一种叫收音机的神器与远方的人说话。战争结束后，美军撤离了这些岛屿，那些铁鸟再也没有回来。于是，这些原住民开始了一种新的宗教仪式。他们用木头和稻草搭建了模拟的跑道、瞭望塔和飞机模型。他们戴上用竹子做的耳机，假装在收听无线电。他们甚至用木头雕刻出步枪的形状，排着队进行模拟的军事操练。他们相信，只要他们模仿那些天神的行为，那些铁鸟和货物就会再次降临。这就是著名的货物崇拜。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一个深刻的道理：当一个技术落后的文明遭遇一个技术先进的文明时，落后的一方往往会把先进的一方当成神灵或魔法师。他们根本无法理解背后的原理，只能进行表面的荒谬的模仿。而先进的一方要么出于善意给予一些礼物，要么出于恶意进行掠夺。但无论如何，双方的对话从一开始就不是平等的。现在把这个情境放大到宇宙尺度，如果一个外星文明降临地球，他们对我们来说就是从天而降的神灵。他们会怎么做？他们会放下身段，跟我们平起平坐，教我们科学，帮我们解决能源问题吗？从人类自己的历史来看，这种情况几乎从未发生过。更常见的情况是，先进文明把落后文明当作资源、劳工或者实验对象，即使他们没有恶意，仅仅是他们的善意，比如给我们一些他们觉得无关紧要的技术，也可能像给石器时代的部落一把核弹的钥匙一样，彻底摧毁我们原有的社会结构。所以，一个理性的、追求生存的外星文明会有什么样的选择？他们会努力隐藏自己的存在，他们会发出我们称之为黑域的信号，让自己的星球从远处看起来像一片虚无。他们会安静地躲在那片黑暗森林里，观察、等待，但绝不暴露。而那些不理性的、喜欢大喊大叫的文明，可能早就在宇宙的历史长河中被灭绝了。那么，我们地球人呢？我们已经大喊大叫了100多年了，我们的无线电信号已经以光速向外传播了超过100光年。一个半径100光年的球体内包含了上百万颗恒星。如果这上百万颗恒星中真的有一个黑暗森林中的猎人，他们会不会已经收到了我们的信号？他们会不会已经像皮萨罗当年那样，正在跨越大洋，朝着我们而来？你可能已经开始感到后背发凉了，但别急。接下来我要告诉你的这个观点可能会让你更加坐立不安。费米悖论的另一种解释，物理学家恩里科·费米当年提出那个著名的问题：他们都在哪儿呢？之后，无数的假说被提出，其中有一种假说叫做动物园假说。这个假说认为，外星文明不是不存在，也不是找不到我们，而是他们故意不与我们接触。他们就像在动物园里的游客一样，静静地观察着我们这群生活在笼子里的动物。他们任由我们发展，任由我们战争，任由我们自我毁灭或者自我超越。而他们只是观察、记录，永远不介入。这个假说听起来让人很不舒服，但更让人恐惧的是它的另一个版本，
实验室假说。如果我们不是动物园里的动物，而是实验室里的培养皿呢？想象一下，你是一个顶尖的生物学家，你在无菌实验室里创造了一个完美的培养皿，里面放满了营养琼脂。你用显微镜滴了一滴细菌在上面，然后你盖上盖子，把培养皿放到恒温箱里。接下来的几天，你每天都透过显微镜观察这个微观世界，你看到细菌分裂、繁殖、扩散，它们在你的培养皿里演化、竞争、合作。你甚至看到了一些聪明的细菌，它们开始用化学信号互相沟通，开始建造微小的结构。它们中的一些科学家细菌甚至开始试图测量它们所在的培养皿的边界，并为此感到困惑。而你作为这个实验室的掌控者，你会不会去跟这些细菌打招呼？你会打开培养皿的盖子，对他们说：嘿，小家伙们，你们其实是在一个培养皿里，而我是创造你们的科学家吗？当然不会，因为你对他们来说是神一般的存在。你的时间尺度，你的存在形式，你的智慧层次是他们完全无法理解的。你的1秒钟可能就是他们好几代的生命周期，你的一根手指伸进培养皿就是足以毁灭他们整个文明的灭世灾难。或许我们人类就是那个培养皿里的细菌。我们之所以找不到外星人，是因为我们根本无法感知到他们的存在。他们可能存在于更高的维度，或者以我们完全无法想象的能量形态存在。他们可能不是他们，而是他，一个行星大小的超级意识，或者一个恒星周围的智慧电浆体。我们用无线电波、用雷射、用引力波去寻找外星人，就像培养皿里的细菌用化学信号去寻找那位远远站着的科学家一样，从根本上就找错了方向。这就相当于一群蚂蚁在一个足球场中央想要寻找人类。蚂蚁用信息素在地面上画出线条，释放出化学信号，它们在足球场上来回探索，但它们永远也无法理解。在球场上方几十公尺高的地方，在天空中正坐着数万名观众，正在用他们完全无法感知的声音和图像欣赏着一场足球比赛。物理学家加莱道雄曾经打过一个比方，如果一个蚂蚁文明建造了一个巨大的粒子加速器，他们可能会发现他们的宇宙中有所谓5维超弦的存在。但他们永远也无法想象，那6个卷曲起来的维度其实就在他们脚下那片草叶的细胞内部。所以，或许我们并不是孤独的，或许我们周围充满了生命和智慧，只是我们的感官和科学工具还不足以让我们看见它们。或许那些我们以为是死寂的黑暗，其实充满了我们听不懂的对话；那些我们以为是空无一物的虚空，其实挤满了我们看不见的存在。这是不是很讽刺？我们从一开始就问为什么外星人到不了地球，但现在看来，或许他们早就到了，或许他们一直都在，只是我们人类还不够格被他们接见。但是我们还需要考虑另一种可能，一种更为悲观、更为孤独的可能，那就是外星人可能永远也到不了地球，不是因为距离太远，不是因为时间错位，不是因为黑暗森林，也不是因为他们层次太高我们看不见，而是因为所有的外星文明都在发展到某个阶段的时候自我毁灭了。这个概念叫做大过滤器。大过滤器理论认为，从一颗无生命的星球到一个能够跨越星际的文明，这中间需要经过无数个关键的演化步骤，而其中至少有一个步骤是极难跨越的。这个极难跨越的关卡就是大过滤器，它就像一道无形的墙，拦在了所有生命的进化之路上。那么，这个大过滤器到底在哪里呢？可怕的是，我们不知道。或者说我们知道但不愿面对。一种可能是大过滤器在我们的身后，也就是说我们人类已经幸运地跨越了那个最难的关卡。比如从非生命到生命，这一步可能极其罕见。地球上生命的起源或许是一次概率低到不可思议的化学反应，在整个宇宙中可能只有不到100万分之一的类地行星能够成功点燃生命之火。如果是这样，那我们人类就是宇宙中的幸运儿。我们身后是一片由无数失败者堆积而成的坟场，而我们的前方是一片坦途。这当然是最好的结果，但另一种可能就让人不寒而栗了，那就是大过滤器在我们的前方。如果复杂的多细胞的生命其实很容易出现，
如果智慧生命的演化也是宇宙中的常态，那么银河系早就应该充满了各种外星文明才对，但我们却观察不到它们。这只能说明一件事，有一个所有文明都无法跨越的过滤器还在前方等着我们。这个过滤器是什么？它可能是某种几乎无法避免的周期性宇宙灾难，比如伽马射线暴，周期性的清扫整个星系。它也可能是所有技术文明发展到一定阶段后必然会触发的自我毁灭机制。而这个自我毁灭机制恰恰是我们正在亲身经历的。发明了核武器之后，人类距离全世界的核战从来就只有一个按钮的距离。1962年古巴导弹危机期间，整个世界差一点就在13天的时间里灰飞烟灭。当时一艘苏联潜艇 B-59上的军官阿尔西波夫以一己之力否决了舰长发射核鱼雷的命令。如果他当时没有这么做，我们今天可能就不会在这里讨论这些问题了。人类的核武器到今天依然足够把地球毁灭几十次，而这还只是我们20世纪中叶的技术水平。现在的核武器威力比当年又大了不知道多少倍。我们还发明了人工智能、基因编辑、奈米技术。人工智能如果失控，可能会以我们完全无法想象的速度自我优化，最终把人类当作障碍物清除掉。基因编辑如果滥用，可能会制造出针对特定人群的生物武器。奈米技术如果出了差错，可能会像灰色粘质一样，把整个地球的生物圈都变成奈米机器的原料。这些不是科幻小说，这些是顶级科学家们正在认真担忧的现实。气候变迁也是一个典型的自我毁灭机制。我们燃烧化石燃料，排放二氧化碳，导致全球升温、冰川融化、海平面上升、极端天气频发，而这些影响又会反过来破坏农作物产量，引发难民潮，导致战争。战争又会进一步破坏环境。这是一个恶性循环。我们明明知道这一切正在发生，但我们的政治体制和经济模式却让我们很难做出足够快的改变，因为改变的成本太高，而破坏的后果又似乎还有一段距离。这就是典型的工地悲剧。每个文明都在自己的星球上，面对着同样的悲剧。或许绝大多数外星文明都没有能够挺过这个阶段。当年火星上或许曾经有过海洋和大气层，有过温暖的气候，甚至有过早期的生命。如果那时候火星上也有智慧生物，他们或许也发展出了工业文明，也开始燃烧化石燃料，也开始排放二氧化碳，然后他们的星球开始升温，大气开始逃逸，海洋开始沸腾。他们有没有试图阻止这一切？或许有，但最终他们失败了。今天的火星是一片寒冷、干燥、死寂的荒漠，只有几台来自另一个星球的人造探测器在风沙中孤独地工作，偶尔拍下一张照片，传回那个现在同样面临着气候危机的蓝色星球。这是不是我们的未来？我们不知道，但我们知道的是，如果我们的假设是对的，如果大过滤器真的就在我们的前方，那么我们今天所做的一切，我们寻找外星人的努力，我们对星空的向往，我们对未来的憧憬，可能都只是这个文明在灭亡之前最后的回光返照。几万年后，另一个外星文明的探测器可能飞过地球的轨道，他们会看到什么？他们可能会看到一颗温度高得吓人的笼罩在厚厚二氧化碳大气层中的蓝灰色星球。他们可能会探测到大气层中那些不正常的、不应该存在的化学分子。他们可能会发现地表上那些破败的城市废墟，那些生锈的、倒塌的、被沙尘掩埋的金属结构。他们可能会在报告里写下地球温室效应失控，文明已经崩溃，建议将此星球归类为无生命危险型行星。这就是我们留给宇宙的全部遗产，一个失败文明的脚注。听到这里，你可能觉得胸口有点闷，有点喘不过气。你或许会想，如果结局注定是这样的，那我们现在做这些节目，看这些影片，讨论这些问题，还有什么意义呢？你这么想很正常，但请允许我再把所有的悲观、所有的恐惧、所有的绝望都摊在你面前之后，再告诉你另一件事。一件很重要的事，那就是所有这些关于外星人、关于宇宙、关于大过滤器的讨论，归根究底都不是在讨论外星人。
我们是在讨论我们自己，我们是在透过想象远方的他者来审视当下的自我。当我们说外星人可能因为技术失控而灭亡时，我们是在警告自己要敬畏我们手中日益强大的力量。当我们说外星人可能因为环境崩溃而灭亡时，我们是在叩问自己，我们脚下的这颗星球还能承载我们多久？当我们说外星人可能躲藏在黑暗森林里彼此猜忌时，我们是在反思我们人类自己历史上那些无尽的屠戮与战争。当我们说外星人可能像神一样高高在上时，我们是在承认我们对这个宇宙的理解可能还浅薄的可笑。所以，关于为什么外星人永远到不了地球这个问题，我得出的最终答案可能和你想的不太一样。我认为也许根本就不存在一个宏大的宿命般的理由，也许答案就藏在我们每天的生活里，藏在我们的新闻标题里，藏在你我在荧幕前度过的这十几分钟里。也许宇宙中的每一个文明都像是一个孤独的孩子，各自坐在自己小小的脆弱的星球上，仰望星空，思考着同样的问题。他们也都害怕孤独，也都渴望找到同伴，也都暗自希望在这片无边无际的黑暗中还有一盏灯是为自己而亮的。但他们也都很胆小，他们害怕自己敲门的声音会吵醒沉睡的怪兽，害怕自己点亮的灯光会引来猎人，害怕自己发出的呼喊会换来致命的回音。所以他们选择了沉默，他们选择了安静，他们选择了把自己封闭起来，假装这片宇宙里只有自己一个人。这就像是心理学上的一个实验，一个房间里坐满了人，突然间房间里开始冒烟，大家都在低头看着报纸，没有一个人动。为什么？因为每个人都在想，其他人没反应，那应该没事吧？如果真的有事儿，其他人早就逃了。结果每个人都这样想，就这样安静的、有礼貌的集体被浓烟呛死在房间里。我们的宇宙会不会也是这样一个充满了浓烟的房间？每一个文明都听到了那微弱的来自远方的敲门声，但每一个文明都选择了假装没听见，因为第一个开门的人可能会死。或许我们人类之所以到现在还无法证实外星人的存在，不是因为他们不存在，也不是因为他们来不了，而是因为他们都和我们一样，正在犹豫，正在恐惧，正在等待某个足够勇敢或者足够愚蠢的文明第一个站出来，打破这该死的沉默。而如果我们人类真的就是那个第一个站出来的文明呢？如果我们真的不顾一切地继续向宇宙大喊大叫，继续发射我们的信号，继续建造更强大的望远镜，继续派出我们的探测器，然后有一天我们真的收到了回音呢？到那一天，我们是要感到兴奋，还是要感到恐惧？这个问题我没有答案，没有人有答案。但我觉得，与其在恐惧中蜷缩在我们的小小星球上，不如在希望和勇气中尽我们所能去理解这个宇宙，去探索那些未知的边界。哪怕最后的结局是我们不想要的，哪怕大过滤器真的就在前方，但至少我们曾经仰望过星空，至少我们曾经努力过，至少我们没有选择沉默。让我们再做最后一个思想实验。假如你现在就是那个站在黑暗森林里的猎人，你听到了远处传来的脚步声，你看到了一丝微弱的火光，你闻到了另一种生物的气息，你会怎么做？你会举起枪瞄准那个方向，然后扣下扳机，还是你会放下枪，点亮自己的灯笼，然后朝着那个方向走去？我不知道你会怎么选，但我知道，如果每一个猎人都选择了放下枪，点亮灯，那么这片森林就不再黑暗了。或许这就是我们人类的使命，不是因为我们最强大，不是因为我们最聪明，而是因为我们足够年轻，足够天真，足够愚蠢。我们还没有被宇宙的残酷磨平棱角，我们还相信在遥远的某个地方，有一个和我们一样孤独的文明，也在等待着一个信号。我们已经在发射信号了。旅行者1号上那张金色唱片里录制了一段美国前总统卡特的话，他是这么说的：这是我们送给你的礼物，来自一个渺小而遥远的世界。我们正在努力克服我们的时代，以便能够生存下去，进入你们的时代。我们希望总有一天，在解决了我们正面临的诸多问题之后，我们能够加入银河系文明的共同体。这张唱片代表了我们的希望，我们的决心和我们的善意。在这片浩瀚的宇宙中，这是我们的声音，
这是我们的选择。如果你看到这里，心里还有一点点被点燃的感觉，还有一点点不甘心，还有一点点想要知道那个最终答案的冲动，请你在评论区告诉我，你觉得我们人类应该继续向外太空发送信号吗？还是应该像黑暗森林里的其他猎人一样，安静下来，隐藏自己？如果你是那个站在黑暗森林里的猎人，你会举起枪还是点亮灯？让我知道你的想法。感谢你的耐心聆听，感谢你陪伴我走完这段从黑暗森林到培养皿再到灭绝过滤器的漫长旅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